大家早安，大家平安。让我们来到主面前，一起来敬拜，一起来领受上帝恩典，让上帝的话语成为我们的祝福。何等的恩典在我们生命当中成为我们的祝福，何等的恩典，因为上帝拣选了我们。在今天，我们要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语，一起来敬拜上帝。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《何等恩典》一起来敬拜。一真诚的心降服在你面前，开我心眼，使我看见一感恩的心，领受生命活水，从你而来的温柔谦卑，何等恩典，竟然在乎我，何等恩典，你宝血为我流，何等恩典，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，我的罪必充满赞美。真的心降服在你面前，开我心眼，使我看见一感恩的心，领受生命活水，从你而来的温柔谦卑，何等恩典，你竟然在乎我，何等恩典，你宝血为我流，何等恩典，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，我的罪必充满赞美。挪去我所有枷锁，你挪去我所有重担，你挪去我所有伤悲，你的名配得所有颂赞，你挪去我所有枷锁，你挪去我所有重担，你挪去我所有伤悲，你的名配得所有颂赞，何等恩典，你竟然在乎我。血为我流，何等恩典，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，我的罪必充满赞美，何等恩典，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，我的罪必充满赞美。充满赞美，何等恩典，你以尊贵荣耀为我冠冕，我
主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知道，当你的呼召临到我们，这是何等的恩典临到我们，让我们来到你面前的敬拜，是你所喜悦的。你让我们归回向你，你让我们回到你的面前来领受这所有你所要赐给我们的恩典。亲爱的主，当我们来到你面前，也愿你悦纳，愿你接受我们所献上、所摆上的，让我们单单的来领受这样恩典，以真诚的心，以感恩的心，来到你面前，来降服在你面前，来领受你所赐下这生命的活水。主啊，我们这么微小的人，你愿意接纳我们；我们这么微小的，你愿意用重价赎回我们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张开口，不是咒诅，不是埋怨，而是充满了赞美。让我们开口赞美你，赞美你所创造的，让我们所有一切的枷锁、一切的悲伤、一切的重担，都有主你与我们同担，都让我们移去了这所有的一切的枷锁，让我们单单的仰望你，让我们领受从你而来的恩典。主，我们要将这些都交在主你们面前。主，当我们再次到你面前敬拜，恳求你的灵就在我们当中，祝福在我们当中，也让我们领受从你而来的恩典。我们将感谢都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今天10月9日，我们要一起来读的经文在何西阿书，何西阿书第7章第1节到第16节。何西阿书第7章第1节到第16节，让我们一起来领受今天的经文，一起来默想今天的经文。每当我要复兴以色列、医治我子民的时候，我总看到他们的罪恶，他们欺骗、偷窃，在街上打劫。他们没想到我会记住这一切恶行，他们恶贯满盈，罪行都暴露在我眼前。上主说：人民欺骗国王，瞒骗官长，他们叛逆不忠，他们的怒气像火焖在烤炉里，面包师正等待着面团发起来，还不敢去搅动那烧得正旺的火。当国王有喜庆的时候，他们用烈酒灌醉了国王和官长，百般愚弄他们。他们的阴谋像焖在烤炉里的火，整夜冒烟，天一亮就爆发起来。在烈怒下，他们谋杀了首领，君王相继被暗算，却没有一个人向我求援。上主说：以色列人简直像烘烤时没有翻过的饼，他们依赖周围的国家，不知道反被所依赖的势力吞没了，他们竟不知道自己的死期快到了。以色列人的傲慢成为自己的罪证。这些事发生了，他们仍然不归向我上主，他们的上帝。以色列人像一只无知的鸽子飞来飞去，他们先向埃及求援，又向亚述求助。我要在路上张开罗网，像捕鸟一样网住他们。因他们的恶行，我要惩罚他们。惨了，他们遭殃了，因他们离弃我，他们将被毁灭，因他们背叛我。我想拯救他们，他们却向我撒谎。他们并没有诚心向我祈求，却向异教徒趴下来大哭大嚷。他们砍伤自己，来向我求五谷美酒。他们的确是叛徒，是我养育他们，是我使他们强壮的，他们却阴谋背叛我。他们去跟随那些无能的神明，他们像扭歪了的弓一样不可靠。他们的首领要横施沙场，因他们说狂傲的话，这是要成为埃及人讥笑的把柄。今天经文在何西阿书第7章第1节到第16节，让我们有一点时间来看今天的经文，来默想今天的经文。
平安。在这几天在看经文的时候，也会看到，其实一直都是有很多上帝恩典，上帝会责罚，上帝会惩罚，也会医治，也会祝福。而在这许多的过程当中，也让我们看见上帝的慈爱就在当中。其实对我们来讲，我们看到父母也会念我们，也会责罚我们。然而在当中，我们所看见的是上帝的爱，父母的爱就在当中，不是为了我喜欢怎么做，而是为了爱我们。所以上帝用这样的方式在爱我们，用很好的方式，而在某个时候也要用比较极端的方式，把以色列人叫回来。所以这当中我们也听过，曾经有人分享说，有牧者的分享很严厉，那牧者也分享说，我也讲了10几年的道，但是大家都听不进去，也只能用比较严的方式来讲。其实我们的时间都不多，但是我们怎么样让上帝的话语进到我们生命里面？怎么样让一些方式让上帝的话语进到生命当中来帮助我们？而在当中，我们也看到圣经里面在提到的以色列人当中，其实还是有许多人一直在犯罪，许多人一直在沉溺在这当中。而当我们在看这许多人的时候，是不是也是我们的生命就在当中？当我们在读这许多经文的时候，也并不是一直用这些经文去指责别人，而是用这些经文回来看，是不是我们的生命也陷入在那个境况、那个网罗当中？所以我们要看见的是，我们的生命是不是走入上帝的应许当中，或者是我们陷入在自己的想象里面，而一直在离开上帝。第1节说，每当我要复兴以色列，医治我子民的时候，我总看到他们的罪恶，他们欺骗、偷窃，在街上打劫。所以许多时候，我们也常期望上帝祝福我们。为什么有些牧者一直在提醒说，当我们还没有领受这些恩典的时候，我们要先来认罪？也确实，我们常常在许多事情当中得罪了上帝，常常在许多的境况里面得罪了上帝。我们也常常，或许我们说我们没有欺骗，其实当我们真的进到比较深层的灵修的时候，会看见自己生命当中还有什么事情得罪上帝。这边提到说欺骗、偷窃、打劫，后续讲到说，他们没有想到我会记住这一切的恶行，他们恶贯满盈，罪行都暴露在我眼前。其实这也在讲到说，我们人不断的在犯罪。当上帝要施恩的时候，我们依然在犯罪，我们依然不愿认罪，我们依然陷入在某些情况当中。其实在讲的是我们愿不愿意真实的悔改。上帝要让我们归回，而在当中，我们愿不愿意真实的进入在当中去悔改、去认罪、去求上帝的赦免，让上帝赦免我们，而且我们不再持续的犯罪。许多时候，我们很像小孩一样，认错了继续犯，认错了继续犯，犯错了认错，一直在这循环当中。然而，上帝也期待我们跳出这样的循环，不要继续在这循环里面。我们认罪了，就不要再犯；我们离开了上帝，被叫回来，就不要一直离开。所以这当中，我们看到，当我们在这样做的时候，我们都会觉得上帝会赦免我们的一切过错。但这边讲到说，他们没想到我会记住这一切的恶行，万万没想到，哇！上帝怎么一直记得？上帝不是会赦免吗？其实就像我们之前在讲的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人。但是我们在讲到说，
其实你所犯的罪，上帝不是把它涂消，而是不再看它。当我们领受这恩典的时候，上帝已经不再跟我们计较这些，而重点是我们成为新造的人，我们不要再继续陷入在那个情况里面，持续的犯罪，持续的得罪上帝，在言语、在思想、在行为上，保罗这样跟提摩太说，都要成为众人的榜样。当你要成为众人的榜样，也就是许多不该做的我们就不去做，不是在那边说就是人啊，我们人就是如此。所以在这许多情况里面，我们要看到说，当我们来到上帝面前，我们认罪，我们求上帝赦免，我们不再犯，就不会再陷入这当中。而在这里面，我们看到这些祭司、这些以色列人，他们不断的犯罪，不断的犯罪，不断的陷入在那当中，也不断期望上帝赦免，上帝不再看。然而，我们有没有真实的认罪？当我看到这2节的时候，也让我看到哇，我们有时候就会惊了一下，啊，不是都过了吗？许多人在被追究一些事情的时候，都会觉得，不是过了吗？不是过了吗？确实用时间点来看，这些事情好像就是过了，但是用时间来看，没有过啊。我们没有悔改，没有认罪，没有改变，这些事情没有过去，依然卡在我们生命里面。就像有些人在分享说，当他在午夜梦回的时候，很多事情又浮现了出来。很多时候有些事情我们刻意不看它，我们做完就跟它过去了，但这些东西还可能就这样进入到我们潜意识当中。当我们不认罪，当我们不悔改，这些东西会不断的浮现出来，在午夜梦回当中浮现出来，在我们为人做事当中可能浮现出来，来控告你，或者是让你又再次的重现了一次，在不同的境况当中又再次重现一次，而在当中我们也不断的陷入在那个罗网当中。因此我们生命有没有想过我们生命要怎么过？所以当我们在这样读经，在这样灵修的时候，也让我们进到这当中去思想，去看见上帝的恩典在这里面，要让我们真实的悔改，真实的敬拜，真实的被提醒，而不是在当中傻傻的，然后就这样过去的时候，对，你怎么还记得？有这么一件事吗？其实在我们人生当中也常是这样，有些事情被提起来的时候，有些人有这么一回事哦，他自己忘记了，可能过了很久，他已经不记得了。然而在比较近期的时候，其实发现都有那些阴影在，依然在做这样的事情。当你没有真实认罪，这些东西会一直在，一直在。第3节说，人民欺骗国王，瞒骗官长，他们叛逆不忠，他们的怒火像火，他们怒气像火闷在烤炉里。面包师正在等待着面团发起来，还不敢去搅动那烧得正旺的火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他们做这样的事情，他们叛逆不忠，当有人去缴获，可能会被烧着。所以许多时候我们在看到许多领导者，许多的人在带领的时候，也不太敢去碰触那些，因为有时候讲了就被烧着了，有时候一处理就被反击了。很多时候我们的生命也是如此，像在某个情况里面，当我们要处理的时候，就会有一些话出来，就会有一些东西出来。所以这当中也让我们看到说，那个面包师正准备要做该做的事情的时候，但是也害怕会被烧着，所以这当中我们也期待
我们的生命里面需要真实的被悔改、被赦免，真实的在当中去经历上帝的恩典。当要搅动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看到这也很不容易。当国王有喜庆的时候，他们用烈酒灌醉了国王和官长，百般愚弄他们。所以让我们看到，我们并没有进入到在那个境况里面，我们并没有进入到在那当中，我们一直陷入在那里面。所以在生命里面，我们需要的不是一直陷入在当中。他们的阴谋像闷在烤炉里的火，整夜冒烟，天一亮就爆发了。所以这当中就很像是那一个闷烧锅一样，压力锅一样。其实在里面闷，压力没有释放掉，整个就会冒起来、爆起来。所以在这里面，我们看到说，在这整个事件当中，整个恶势力就在这里面。当我们没有真实的寻求上帝的心意，当上帝恩典要临到我们，然而那种恶继续在我们生命里面，我们势必会被吞噬掉。所以在这几节当中，我们看到，这也就像列王记里面在记载的一样，持续的这个王位其实做了几年就被篡位了，就更迭换另外一个王，另外一个家族来当王。在列怒下，他们杀了首领，君王相继被暗杀，却没有一个人向我求援。所以在这状况里面看到了，就像列王记里面所记载的以色列人一样，在这许多事件当中，他们一直在拜巴力，在拜什么的，遇到什么状况，他们依然在那当中。虽然上帝出手了，但是他们依然不愿意回来到上帝面前。所以这当中也让我们看到，我们的生命里面，其实透过读经的时候，也让我们一直在回来看，我们的生命是不是也像这样子？我们不愿意被动，我们不愿意进入上帝的应许当中。这边讲到说，上主说以色列人简直像烘烤时没有翻过的饼，一边烤焦了，一边没有熟，进不到那完全的时候。当我们要翻的时候，就会很多的声音在当中；当我们要调整的时候，就很多声音在那里面。甚至就像前面在讲的一样，我要把你拉下来，我要把你换掉，你不要动我们。所以当我们在看到有很多罪恶在当中的时候，其实也很难去处理。每个人都不愿顺服在上帝的面前的时候，这当中我们看到像列王记以色列国这样子，一个王一个王，这些王其实都没有顺服上主，都没有在上帝的心意里面，而这些百姓呢也是如此。在这些情况当中，也让我们看到，其实有很多教会的生命也是如此，从牧者、从长子到弟兄姐妹，许多的人都没有在上帝的掌权当中。成为长子，有可能只是我在这地方待久了，我们家有势力。我们看到以色列国也就是如此，他们常爱讲说他们是哪个支族、哪个家族的，而在当中代代相传，成为这国家的长老，成为这国家的领袖。但是他们生命并没有降服在上帝面前，所以许多时候所寻求的都是外来的势力。这边讲到说，他们依靠周围的国家，不知道反被所依赖的势力吞没了，他们竟不知道自己的时期快到了。我们看到以色列长江啊，
他们寻求非利士、埃及、亚述、叙利亚，他们常在寻求附近国家的帮助。但是我们看到神里面在讲说，就是不找上帝，不回来找耶和华上帝。所以依赖的当中，我们看到还是有许多我帮助你，其实我也是想要把你吃掉，把你毁灭掉。其实在这国家与国家当中，常常是这样的状况里面，我还没有能力的时候就维持住，我有能力的时候就把你并掉。某个时刻我需要你的力量来帮助我。所以我们人也常是如此，不是依靠上帝。所以以色列人的傲慢成为自己的罪证，这些事发生了，他们仍然不归向我上主他们的上帝。其实在当中也一直在这样循环里面，一直在寻求自己所想要的，一直陷入在当中。其实这也让我们回来是思想，我们是不是就像这只无知的鸽子飞来飞去，到处求援。当我们遇到很多事情的时候，找这个人帮忙，找那个帮忙，找议员，找立委，找里长，找朋友，找老板，找弟兄姐妹，但是却不愿意跪下来，在上帝面前寻求上帝。这边在讲到说，他们就像无知的鸽子一样飞来飞去，向埃及、向亚述求援求助。然而上帝说，我要出手抓住他们，因他们的恶行我要惩罚他们。所以在这里面让我们看到说，上帝透过何西阿在提醒的，其实也让我们看到，真的我们生命里面，虽然我们在教会当中，虽然我们好像有参加礼拜，但是我们要被提醒的是要谨慎，在这许多事情里面，我们有没有真实的来敬拜？像前面的经文在讲的，我们有没有真实的来敬拜上帝？上帝要的不是那些烧化祭或牲祭、祭牲，不是那些东西，不是那些仪式，更重要的是来到上帝面前。所以13节这边讲到说，惨啊，他们遭殃了，因为他们离弃我。所以上帝在当中，我们看到说，其实上帝是很愿意出手帮助我们的，但是我们却一直不愿回来他面前。在我们生命里面，我们是不是也是常常是这样选择，没有想要回到上帝面前来，一直在寻求许多的帮助，但是这样的帮助一直都是外面的帮助，而不是真实的，那可能是短暂的，而短暂的时间过去之后呢，可能这些也成为欺压我们的人。我们没有真实的回应到上帝，他这边说我想拯救他们，他们却向我撒谎。这样情况也常常在出现。就像有时候我们在帮助一些人的时候，那些人却所说的话言不由衷，不是真实的状况，他只是想要博取我们的同情。因此在这里面我们都觉得好可惜，我们真实的想要帮忙，想要帮助，但是所遇到的却是这样的情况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上帝要拣选我们，要帮助我们，要让我们回来。那这边讲到说，我想拯救他们，他们却向我说谎。所以这样的状况会不会也是我们的生命里面说谎成性？对人说谎，也很自然的对上帝说谎。有没有可能我们在祷告当中，其实祷告也是唯心论，也不是发自内心，也是许多的谎言？
所以14节这边说，他们并没有诚心的向我祈求，却像异教徒爬下来大哭大嚷。有时候像我们在看一些告别式的一样，有很多的人只是要做给别人看，哇，好像我哭得很大声，我哭得肝肠寸断，好像我就是那个最孝顺的孩子一样。但是这样的人，我们常常看到说啊，这个人他对这个故人过去的态度是这样，但这时候哭成这样，是哭真的还是哭假的？很多时候我们也看到一些人，他的生命是那样子，而在当中敬拜好像很敬虔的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然而当我们在说我们在敬拜的时候，可能1次2次，1个月2个月可以伪装，但是长时间下来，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个人的生命。所以在当中我们看到，也确实有些人的不喜欢祷告，不喜欢做公众的祷告，因为当你祷告，就呈现出你的生命的景况。所以14节让我们看到说，我们有没有我们的祷告是不是发自内心？我们的祷告是不是真实的？这边说他们并没有诚心的向我祈求，却像异教徒爬下来大哭大嚷，这不也就是一种情绪勒索吗？勒索上帝，勒索这许多的人，去学习这些，砍伤自己来向我求五谷美酒，一种交换。但是也让我们提醒我们在教会里面是不是也是如此？我们常说要用最真实的那一个层面。其实这里在上一章里面讲到了，上帝已经提到了，我要的不是那一些，其实我要的是你们真实的向我敬拜，真实的敬拜，而不是给了我什么东西。上帝也其实很多是在提，我并不需要那一些东西，我要求的是坚定的爱，我要我的子民认识我，真实的敬拜。所以当在之前，还记得之前牧师常在提醒说，我们的礼拜不是你来这边才开始，我们的礼拜是要你事先就预备，你早一点来到教会，你早上起床的时候就在预备你的心，你前一天就在预备今天的礼拜，你这个礼拜其实已经预备你的心，要礼拜天的时候跟弟兄姐妹一起来敬拜上帝。其实也就是每一天当中，我们都在敬拜上帝，我们都在灵修，我们都预备好我们自己要来到上帝的面前。其实我们没有这样预备的时候，我们来到教会，常常我们心思还在其他地方，我们还在想着许多东西，而在当中，我们很多时候我们根本没有办法真心真诚的来到上帝面前来敬拜，我们根本没有办法真实的将自己摆上。我们来很多时候就只是过个场，走个仪式，不会来教会了。甚至有人跟我说，他来只是为了要找谁来谈话。有时候我也会很明白的跟一些人说，那你来这边干嘛？你来不是来敬拜上帝啊，你来的目的只是要找人聊天，找人讲话，找人听你说话，找许多人听你说话。但是你愿不愿意听上帝说话？你愿不愿意将自己献上给上帝？而在当中，我们的祷告只是一个形式，我祷告了，还是我们真实的将自己来摆上？所以他们这边说，他们的确是叛徒，是我养育他们，是我使他们强壮的，他们却阴谋背叛我。上帝给他们这一切，就像前面在讲那个淫妇的时候一样，他所有的一切都是上帝赏赐的，
但是他却带着这一切去献给另外一个神。这边讲到说，以色列人是上帝所扶持起来的，上帝特别拣选的，是上帝的选民。而这些人，上帝也使他们强壮，他们却阴谋的背叛，他们去跟随那些无能的神明，像扭歪了的弓一样。因此，我们的生命是不是也是如此？上帝给我们这许多恩典，我们愿不愿回到上帝面前来感谢他，还是继续领受这样恩典，持续的去供养其他的？而在当中，我们看到说，去跟随那些无能的神明，所以他们的首领要横施沙场，因为他们说狂傲话，这是要成为埃及人讥笑的把柄。所以在这许多境况当中，我们看到以色列人状况。其实当我们不愿归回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看到上帝这边讲的东西越来越严厉。而这个过程里面也是让我们看见，何尝不是如此？我们是追求自己的而已，而不是真实的在追随上帝，来领受这些，来敬拜上帝。所以在我们生命里面，也让我们去看见，当有这许多事情在发生的时候，上帝的责备临到我们，上帝的惩罚要临到，而这样的惩罚也让我们来反省，这样的事件是不是我们离弃了他？我们没有真实的来敬拜上帝，我们没有用我们的诚心来向他祈求，我们是不是一直在用其他宗教的方式？所以这当中也让我们回来在想，当上帝要我们敬拜他，要他献祭的时候，上帝让摩西颁布了这献祭的条例，也示范给他们看，也让他们知道怎么样来献祭，怎么样来摆上。而这所有做的一切事情，照着上帝的模式，而不是照着其他人的模式。我们很喜欢用其他人的模式来敬拜上帝，而在当中我们也看到说，上帝也会让以色列人知道，不是，你们不要拿异教的东西进来，你们也不要搬这一套去异教那边。因此在这当中有许多的事情也让我们看，我们该归回，我们该回到上帝面前。所以当我们透过了 QT， 也让我们去看见上帝要怎么样来带领我们，而且让我们看到我们要真实的悔改，真实的认罪，真实的进到上帝的心意里面。在接下来有点时间，让我们回到上帝面前来思想今天的话语，来对上帝说话，更深的去思想我们的生命怎么样回到上帝面前。
主，我们感谢你恩典。虽然我们常得罪你，常离弃你，你的恩典依然与我们同在，你的慈爱、你的怜悯依然与我们同在。主，我们愿意更多的来倚靠你，愿意更多的来领受你的恩典，归向你。主，愿主你的圣灵帮助我们，让我们能够在当中来向你认罪，在当中真实的回到你面前，来向你祈求，发自内心的祈求，愿主你帮助我们。主，或许我们所做的还差距很远，但当我们愿意降服在主你面前，现在主恳求你恩典与我们同在，不要收回你的手，遮盖在我们当中，继续帮助我们，让我们不会在这当中去得罪了你，得罪了我们所倚靠的上帝。亲爱的主，愿主你继续的看顾着我们。主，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恭敬仰望在主你手中，让我们每一次来到你面前，你的灵再一次的帮助着我们，让我们有能力去面对我们生命的每一刻，让我们有能力回到你面前认罪悔改，领受恩典，再次的领受你的浇灌。感谢主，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恭敬的仰望，愿你悦纳我们所摆上的，将祷告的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愿我们每天来到主的面前，领受上帝的话语，领受上帝的恩典，愿上帝赐福于你。